事关中日经济合作呀，日本高官提了一个条件，要求中国释放从事间谍活动的日企高层。大家好，欢迎收看马超说，我是马超。那么就在不久之前召开的亚太经合组织第29届贸易部长会议期间中国商务部部长王文涛与多国代表进行了有关经济方面的沟通。这些沟通呢，有好的一面，也有坏的一面。说好的一面，就比方说韩国。经过此次沟通之后中韩两国一致同意加强半导体产业链以及供应链领域的对话与合作。而坏的一面则来自于日本。事关中日两国未来的经济合作，日本经贸方面的负责人西村康稔非但不坦诚交换意见，甚至还当着美国人的面威胁中国。日前，在美国底特律召开的记者会上，日本经济产业负责人西村康稔向中国提了一个条件。他表示，为了推进中日两国的经济合作，日方现在要求中方释放从事间谍活动的日企高层，只有如此才能保障透明且公平的商务环境。此次西村康稔所说的间谍一事，我在之前的节目中也聊到过，具体发生在今年的3月份。所谓的日企高层来自于安斯泰来，这家公司是日本一家在中国投资规模最大的医药公司。那么其中国总部位于北京，并且在多个地方设立了分支机构。那么自从此人被捕之后日本方面是已经多次的向中国提出了释放他的要求，就连日本外相林芳正都为此事发过声。而同时，日本媒体还在舆论上渲染日本是个爱好和平的国家，没有建立任何的情报组织，也从未派过任何的间谍到其他国家。所以在他们看来，这事儿就是一场误会，中国应该尽早的释放这位日企的高层。但是实际上，真相永远不会因为舆论的渲染而改变。自中国出台反间谍法之后，数年时间已经有10多个日本间谍被发现和抓获。不过之前日方很少会有这么大的反应，所以照此次重视的态度来看，恐怕是因为我们抓住了一条大鱼，而且这条大鱼会给日本带去不少的负面影响。首先日本越是着急，就越是说明这个人掌握了不少的关键信息，不然的话很难解释日方为何要一而再再而三的向我们提出要放人的要求。其次，对于日本而言，重要的间谍被中国抓住，这不但会影响他们在国际上的声誉，同时也会给日本在中国的情报系统带去巨大的冲击。最后，中国一而再再而三的拒绝日方的请求，也是在向日本政府发出一个警告。在这件事情上，日方应该意识到没有任何的回旋余地，与其一再的向中国提出释放间谍的要求，还不如尽快的解决中日两国之间的矛盾，将这件事情的负面影响降到最低。只有如此，才能够重新构建良好的中日关系。好的，本期话题到此结束，感兴趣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次聊。